我们现在所讲是傅立叶急速展开来 ，for real serious。第一个呢，我们就讲假设我们有一个 function f of x， 它是一个 periodic function。假设我们的 p 等于二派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说，我们可以将我们的 function 呢整 expand 开来，写成 a 零，再加上 summation n 等于一到无穷大 a n cosine n x， 再加上 b n sine n x， 我们可以写成这样。OK， 假如说我们今天的 p 呢变成为二 l 的状态。那我们这个呢就可以改写成为一个 P 一个叫 P plan 好了，好不好，给它一个不一样的符号。可以写成这个样子。OK， 其中的 A 零呢，直接就把它积分就可以了。或者你把它写成为啊这样子好了，先把它写完再说。这个要把它丢掉了，这个都已经坏掉了。负 l 到正 l 的 f of x dx。第二个 ，a n 就可以写成什么样？是这么简单吗？不是这么简单吧？应该还少个什么常数吧？对不对？少个什么常数？这边要少个什么？二派。这一边呢要少个什么？二 l 分之一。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现在继续来咯。 a n 呢就写派分之一，负派到正派。 f of x 呢 a n 后面是 cosine， 就乘上个 cosine 的 n x dx。 b n 呢也是一样 one over pi， 负派到正派，假设 f of x b n 呢后面是 sin 的，我们就乘一个 sin 的 n x。同样的 ，a n plan 在这边就写成 l 分之一的负 l 到正 l，f of x 的 cosine n pi over l x 的 dx， 后面是什么你就乘上什么，很简单嘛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它可以这样做？为什么它会等于这样子？原因很简单，因为 sin 跟 cosine 有很简单一个正交的特性，对不对？ sin 跟 cosine 有什么简单的正交特性呢？我们把它写在这个地方。 sin nx dx 从负派一直到正派，它会等于零。同样的，负 l 到正 l 的 sin n pi over l 的 x dx 也是如此。不只是 sin 如此， cosine 也如此。也是等于零。对不对？他们大家都有同样的特性。所以呢，当你把它直接把这个整个式子积分，等号的左边右边一积分之后，右边这个 summation 里面每一项通通等于零，那就相当于没有它了，就可以求得到什么叫 a 零，就得到它。假设我们要知道 a n， 怎么知道 a n？ 怎么知道？怎么知道 a n 就是它呢？怎么知道 a plan a n plan 就是它呢？那我们就利用 sin cosine 的另外一个特性，叫正交特性。OK， 那我们利用另外一个，就是说怎么样 ？cosine n x，
乘上 sin 的 nx， 它永远等于零。只要这两个，一个是 sin， 一个是 cos， 然后你把它积一个整个的周期，那么它永远都会等于零。这样子，好，这个只是等于零啊。那重点是在于什么呢？比如说我把它乘上个 cos， 乘完之后这一项里面 a 零有乘上个 cos， 然后积分，那 a 零只是常数嘛 ，cos 的积分还是零啊，所以它会不见，对不对？再加上这个 cos b 的这一项，因为是 sin 乘上 cos， 所以它积分完之后呢，永远等于零。所以呢，也不用去求 bn 了，剩下的是这边，这边会跑出两个 cos 相乘，那很明显的，它不能够每一个 n 通通等于零。假设等于零，那就没系上零零零，那这边也零了，这边会等于零吗 ？fx 乘上 cos 的积分一定等于零吗？当然不会了。所以在这种状态下面，我们知道这边一定有什么状况，对不对？那么最重要就在下面这两个 ，cos nx 乘上 cos 的 mx。我用这个来写，一个是 n， 一个是 m， 他得到的解呢跟他的两个的状况有关系。假设 n 啊，用红色的，n 不等于 m 跟 n 等于 m 有什么差别？只要 n 不等于 m， 它永远等于零。n 要是等于 m 呢，它会等于多少？派分之等于多少派，对不对？所以这边也是一样。它也会等于类似的 ，depends on 这两个。只要这两个不一样，或者等于一样，不一样永远等于零，等于一样的时候呢，就会等于 L。OK， 那相似的另外一个就是 sin 的特性了。一个不等，一个相等，那这边也是一样。OK， 就因为有右边的这些特性，所以我们才可以用右边它这个正交的特性。只要这上面的数字，你的 cos 碰到 sin， 管你怎么样，它永远这两个永远垂直，相位差了180度，所以积分起来永远等于零。cos 对 cos， 只要上面里面的这个整数不一样，它就永远等于零。只有当它一样的时候才不等于零。OK， 这个就跟我们两个坐标轴一样嘛，对不对？相差90度角的内积会等于什么？零，对不对？那当它两个平行的时候怎么样？就不等于零了啊，意思就是这个样子。 OK， 请大家呢多了解一下。上一次呢我们在上课的时候呢，我有两个地方啊并没有讲得很清楚，有个地方计算呢又有一点错。 OK，啊，就呢课后之后呢，果真有两个同学他发现了 ，All right， 那你们知道是哪几个地方吗？哪几个地方吗 ？OK， 第一个地方是这样，我们说假设 fx， 假设它是偶函数，
偶函数是什么意思？对，对称，对不对 ？Even function， 什么叫 even function？ 它的定义是，就是说，你 f(x) 呢，比如说原来是这样，我将 x 呢移到负的，但大小一样，只是对着原点呢映射到对面去，这两个的大小呢 ，f 的大小完全一样，这个叫 even function。什么叫 odd function？它同样的，我将 f of x 呢移到负的这个地方来，它们两个呢会相等，但是会差一个负号，这个叫 odd function。OK， 那当我们这样子的时候，我们说假设它是 even function， 我们展开来会变成什么样子？展开来会变成什么样？会不会跑出 even 的 odd 的这个 term？不会，就只有 A0 跟 AN 的这个。假设它是 odd function 呢，会跑出什么 ？odd function 奇异函数，就只有 sin 而已，前面通通都不见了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上次好像把 A0 还保留住 OK， 所以请大家要记住 ，odd 的时候呢，只有这一项会存在 ，even 的时候这两项会存在。所以一旦你的 function 你知道它是 even 或者是 odd， 你就不用三个都求了，你就知道你只要需要求什么就好，对不对？这样比较简单一点，也比较快速一点。 OK， 好，第二个呢，我们在解一个函数的时候呢，我们在解一题例题的时候，有做到一个积分，有做到一个负派到零的类似 sinnx， 前面有些系数我先把它取消掉，这个积分完会变成什么东西？变数变换，对不对？你会得到 cosine nx 啊，当然前面有个 n 分之一，然后呢负派到零。当我们这样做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不可以马上就把结果写下来？零带进去 ，cosine 零永远等于多少？一。哦，变成一个负号，好，负一，是它是一，对不对？然后减掉负派带进来，负派带进来会变成 cosine 的什么？负 n 派，那 cosine 是 even 函数嘛，就变成 cosine 的 n 派， cosine n 派会等于什么？ depends on n 到底是奇数还是函数，对不对？上次我没有，我啪一下就把一个答案丢下去了，大家也算得很爽，对不对？就把它算完了。 OK， 反正都有答案嘛，对不对？ OK， 只是没有想到答案是不对的。事实上这个我们就知道，当它等于偶数的时候它是一，奇数的时候是负一，所以它是负一的 n 次方，对不对？所以是不是要变成负一的 n 次方？然后呢，你就会得到一个什么呀？假设它是偶数，是不是这两个刚好相减？零，奇数，那这是负一负负得正，就变成二啦。所以呢，它可以是零或者是负的二 over n， depends on n 是什么呀 ？even 或者是奇数。OK。好，所以请大家呢一定要记住一下，算题目的时候要小心一点啊，要小心一点。你们现在已经开始上这个近代物理了嘛，对不对？你们现在上到哪边？近代物理上到哪边？开始解薛定谔 equation 了没？哦，介绍而已，才刚开始嘛，对不对 ？OK， 好，你们这个很有趣的世界终于开始了哈，学近代物理充满了兴奋哈，尤其这个历史的发展呢、非常好玩哈。好，来，我们今天呢继续讲下去。我们上一次在介绍的时候，我们又讲到一个叫做 half range expansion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再稍微复习一下呢，我们就来解一个例题。好，来，我们就来解一个例题。解完之后呢，我们就要开始啊，来解真正的一题例题。OK， 那我们希望可以把它算完。到目前为止，到这边呢，我们都提到一个很重要的这个函数的特性，就是 f(x) 呢，它一定是个周期性的函数。我们是讲它是周期性的函数，也就是说 ，x 呢可以从负的无穷大延伸到正的无穷大的一个周期性函数。但是假设我们的函数根本就不是这个样子，我们感兴趣只有中间这一段。All right， 之前呢管它的，之后呢管它的。
那这个时候我应该怎么办？因为你只知道这一段，对不对？那很简单，我们就自己来猜想之前是怎么样，之后怎么样。所以我杜撰嘛，杜撰完我想办法弄一个我很容易算的，反正最后面中间这一段我可以帮你重复做出来，描述出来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就像我们上次讲的，假设我们有一个 a function is not a periodic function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就类似呢，我们现在呢，画的不太好。这样子，那我们怎么办？我们怎么对一个，我们这边知道怎么对一个无穷远的、无穷大的一个 periodic function 展开，但这边我们却不知道。所以呢，我们就简单的，就直接来假设，反正他也不讲之前之后嘛，那就由我们来吧。哦，我们就大方一点，给他下去。第一个，我们先重复一下他刚刚画的，大概是这样。那我们可不可以假设，他旁边呢，也是类似跟他一样，那就代表他一直重复下去咯。类似这样子，这样可不可以？这样可以啊，对不对？这样它这样是不是周期性函数？是。那我是不是就可以展开来？展开来的意思呢，就是说我的这个 summation 右边这一大串的东西就会等于左边的，反正我只要限制 x 呢是在我感兴趣的这个范围就好了。那我是不是就可以重复这一段所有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就好了嘛。或者我假设呢，这边是跟他，哦，是这个样子的，那就代表这边要下去咯。哇，这边呢要上来，这边要下去。OK。我们就可以这样一再的重复下去。OK， 那这个假设跟这个假设有什么差别？上面这个是偶函数还是奇函数？偶函数，对不对？因为呢，你随便找个点，找这个位置哈，找最高点当做标示，然后我把它移动到负值来，结果它标示的点的极大值呢，大小跟你一样，都是正值。这个呢就是奇函数了。我们以标志点来看，这个点我把它对应到中心点的对面去，这个时候function的大小一样，只是符号相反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是什么 even function， even expansion， 这个是 odd expansion。 OK， 那么上面呢，因为我们这个函数基本上就只有在这一段而已，所以我们假设这边是零，这边是 L， 那我们感兴趣的理论上就只有这一段了，对不对？那我们现在的只是把它展开来而已。那展开来之后呢，就看看我们要采取哪一种展开的，所以我们来变了。OK， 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题例题，然后从这个例题里面呢，我们来解它。假设我们有个function。它是这个样子，零 L 二分之 L 大小呢 K。 好，那我们怎么办？
所以我们可以采取的几个 fx 呢，将它写下来一下，在 x 呢大于零小于二分之 l， 以及 x 大于二分之 l 小于 l 的时候，第一个是 2k over l 的 x， 第二个是 2k over l l 减掉 x， 这两条线段呢、我们可以写出这么简单的一个式子出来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把 expansion 开来。 A 假设我们用的是 even expansion， even expansion 就是这边这个意思啊，两边我们都把它做成啊非常对称。所以我们本来呢是在这边，那我们现在呢左边也跟它完全一样，然后就这样一直重复下去，这叫 even expansion。 OK， 那 even expansion 呢很明显的一件事情，它马上就告诉我们 f of x 呢，因为它是 even 的，所以 expansion 只剩下第一项以及第二项，对不对？它可以写成为什么 a0 再将 summation n 等于一到无穷大的 an cosine 的什么。假设我们这样一个 expansion 完之后，我们的函数呢是不是零到 l， 那这边是其实是负 l。 假如说我们为了要用那边的，我们就直接假设我们这个函数本身是从这个地方一直到达这里，这个是它的周期，对不对？ expansion 完之后我们就把这个当作它的周期，OK， 那只是我们一看就知道这个函数本身是偶函数，所以只剩下这两项就可以了。所以呢我把这个重新写一下，太靠近它了，我把它写低一点。那它的周期是多少？也是二派嘛，是不是一样是跟这边讲嘛，二 l 一样是负 l 到正 l， 所以这边我们就可以写成 cosine n pi over l 的 x， 可以写成这样。那我只要把 a 0跟 a n 决定出来就好了，对不对？第一个 a 0等于什么东西？ a 0等于什么？直接积分嘛，我们当初的 a 0就是这样解，对不对？只是另外一段刚好有 a 零，所以就变成二 l 分之一，所以它这边会变成二 l 分之一负 l 到正 l f of x。记住哦，这个 f of x 这边是 expansion 完了，我加个 plus。OK， 所以这个地方是 f plus x， 上面是 f of x， 这两个是不一样，这样就好了。但因为它是偶函数嘛，偶函数的意思就是说我可以呢，本来是从负的积到正的，我可以只积一半，然后乘上2就好，乘上2我乘上来，这边就从0积到 L 的 fx plus dx。 那当我 fx 比如说这个函数我只看它一半的时候，是不是就是上面？那么它事实上就等于 L 分之一的负满0到 L 的 f of xdx， 各位就把上面这个积分的话积完了，积完之后你会发觉它等于二分之 k，a 零就可以算得出来 ，OK。同样的 ，an 呢就等于 l 分之一的负 l 到正 l，f plus x 的 dx， 因为它是偶函数，所以呢可以写成一半的积分，然后把它乘上两倍就好了。一般的积分是从0到 L 的 F plus， 当它刚好一半的时候呢，这一边看起来就跟它差不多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们从0到 L 0到 L 两个一样，所以这个时候就可以简化成2 over L 0到 L 的 F of X。 哦，抱歉，这边要乘上个 cosine n pi over L X，因为 cosine 也是个偶函数嘛。那这边把它乘上 cosine。OK， 这个很简单，你把它带进去算一下。
它就会等于 4K over n 平方派平方，两倍的 cosine n 派 over 2，减掉 cosine n 派，减掉一，它就会等于这个样子。OK， 那你要的只是把两个通通带进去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 f plus x 就会等于怎么样？二分之 k 减掉16k over 派平方，二平方分之一。cosine 2π over lx 再加上6平方分之一 cosine 6π over l 的 x， 这样一直加下去，这个就是它的解。不过这个解的本身本来是对着这整个展开来之后的结果，但我们感兴趣的是0到 l 嘛，反正你整个地方都能够模拟，何况中间这一段更是如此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只要写说它也可以写成 f of x when x 呢在0到 l 中间就可以了，答案就算出来了。后来所以看起来很简单嘛，对不对？你只要把它展开来随你便展开成你认为很方便的就好了。好，现在呢我们再做一个 odd expansion，也就是说我们现在啊要把图啊稍微再把它转换一下。我们本来呢是一个三角函数0到 L， L 二分之 L， 这个是 K， 对不对？这个是他告诉我们，我们现在呢就把 expansion 就类似这样，OK， 就这样一路下去就可以了。那我们一样感兴趣的呢，这个地方是什么？负 L， 这个地方呢是 L， 我们让中间这一段就叫做 T。OK， 那我们对它展开来就可以了。所以呢，我们把这个函数叫做 f double plum 的 x。所以这样一来呢，我们 f of x 呢 double plum x， 因为它是什么奇函数，奇函数的展开来只要管 b 就好了。就解决了。我们只要把 b 算出来就好了，那多么简单的一件事情呢、啊、所以同理呢 similarly bn 呢可以用同样的方法来算，你会得到它是怎样 8k 除以 n 平方派平方 sin 的 n 派除以2， OK， 它会等于这样，带进去就是了。那我们就可以说 fDouble plum 可以等于 f of x when x 在0跟 l 中间就好了，那我们答案就算出来了。那这样子一算出来的意思就代表 f double plum x 呢可以写成这样，整理一下 8k 除以派平方一平方 sin派 over lx 减掉三平方分之一，就可以写成这样。那你们发觉一样，同样的一个函数，只是这个一个锯齿坡的一段而已，它可以展开成这个样子，它具有偶函数的特性，或者展开成这样子，它具有奇函数的特性，通通可以。反正它在这一段坡这一段的当中的描述呢，
完全吻合我们当初给他的，这样就好了。 All right， 好，所以请大家呢了解一下，这样就可以。好，那有了这个 idea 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啊开始来算一个例子。这样好了，我先快速把几个东西讲完好了，然后我们再来算例子。 OK， 所以 half expansion 大家都了解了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就不需要谈太多了，我们倒是很快速的来看一个问题。这一边我们的展开呢都是用 sin 跟 cos， 很快的呢，各位在你学经物的时候，学量理的时候啊，你会发觉人家很讨厌用 sin 跟 cos。为什么呢？ sin cos 啊处理啊很麻烦，两个相乘又等于什么东西，你又要用那个 sin 跟 cos 的加或减的这个点下去分它了干嘛的。但 explanation 就很简单了，对不对？你看你要是 cos， 我们上次讲过 cos nx 乘上 cos mx， 你会把它写成什么？二分之一的什么？二分之一什么？是不是 cos n 加上 m， 然后呢再加上 cos 的 n 减掉 m， 是不是？你会把它写成这两项，那很复杂哎。假设有两个函数相乘 exponential inx exponential imx， 你告诉我它等于什么啊？闭着眼睛写就好， i 的 n 加上 m 的 x，这不是很快吗？对不对？ sin 的积分变 cosine， cosine 的积分变 sin， exponential 的积分变什么？ exponential， sin 的微分变 cosine， cosine 的微分变 sin， 当然符号不一样啦，但 exponential 微分变什么？还是 exponential， 那不是很爽吗？你怎么做都是他自己呀，对不对？我们能不能这样子来做它？好嘞，我们现在从这个式子开始，有个 f of x， 它是周期是等于二派，可以展开成上面的这个式子。那我们现在来注意，介绍一个叫 Euler equation。它是什么东西呢 ？exponential i x 啊，可以写成为 cos i x， 再加上 i 的 sin x， 它可以写成这样。所以假设你把正负号放进去，正负，那这边就是正负 OK， 这个叫 Euler equation。 好，不要担心，好，我们呢这个学习就会讲到它到底是怎么来的 OK。 那这个样子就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 cosine xnx 是不是可以写成二分之一的 exponential i 的 nx再加上 exponential 负 i 的 nx， 对不对？我们将 cosine 的将 sin 的部分把它消掉， sin 的 nx 呢是不是可以等于二分之一的 exponential i nx 减掉 exponential 负 i nx， 我们就可以直接写成这个样子啊。所以你整理一下，你看看，当我把 cosine 写成那个样子，把 sin 写成这个样子，哦，我们看看 f of x 会变成什么东西。a 零大家不变嘛，对不对 ？a 零不变，加上 summation n 等于一到无穷大。好了，第一个是 a n 乘上 cos， 我们就 a n cos 变成什么？变成这个二分之一 exponential i n x 加上 exponential 负 i n x， 对不对？再加上 b 再乘上一个东西，干脆。好吧，这样子加上 bn， bn 是 sin 的，所以后面这一段是不是可以写成这个样子？对不对？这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我现在呢稍微做几件事情好不好？我将这个，我看看，将它整理一下，
黑林，我看看，没关系，我们这边有二分之一嘛，对不对？二分之一提出来，这两个大家都有了，所以是 an 再加上 bn 的 exponential inx。这个有没有问题？哦，这边还差一个 i 哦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没有错嘛，所以我放个 i 在这边，是不是？对吗？上面还是下面？下面。那我要把 i 提到上面去呢，差个负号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要在这边呢，把它变成负号，这边变成 i， 所以这边变成负号。大家都二分之一嘛，提出来应该是变成这样。第一个，对不对？第二个呢 ，exponential 负的这个写在后面，也是 a n 加上 i b n， 来，有没有问题？你仔细看哦，这边有个很好玩的地方，这个 n 呢是从1到无穷大，所以这边 n exponential 是从 exponential i 的 1x 一直到 i 的无穷大 x， 但相对的这一项就变 exponential 负的 i 一个 x 跟负的 i 2x， 这个是往正向发展，这个是往负向发展，对不对？很好玩的一件事，这个往正向，再往负向，唯一没有的就是零的这一项，因为零的这一项在这边。exponential 要是等于 n 等于零的时候，就等于一嘛。所以是不是代表着我可以把这个稍微改一下 ？i 零 x 可不可以？它就是零 x 嘛。那你不要忘掉一件事情啊，这是常数减掉 i 乘上常数，这常数加上 i 乘上常数，管它三缺一都是常数，只不过从实数的常数变成什么？负数的常数而已。那这样看起来，我从正向的到负向的通通都包含了，我可不可以把它写成很简单 n 从负的无穷大到正的无穷大 cn exponential inx 就好了。你不喜欢把它换成 m 也可以啊，随便啊。呀，你想想看嘛 ，sin 会等于什么？这一项再减掉负的这一项，这两个一相减会变成为两倍的 i sin x， 所以 sin x 就要这个再除以二 i 嘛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二 i 啊，二 i 分之一不就等于变成负的二分之 i 吗 ？i 是什么？根号负一嘛 ，right？ 就是这样子啊。所以你把根号负一放在分母，是不是写成这样子？那把它上下颠倒一下，可以啊，但是你要加个负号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管它了，反正就是加上去就对了。这个是，好来，重点是这样子：当我们把它写成一个复数的时候，我们这个这么复杂的式子，它只要写一个式子就好。OK， 那就 easy 非常多，所以这个时候他告诉我们，我们 f of x 就可以写成这样。好，所以我把这个呢写在这边，写在哪里？
所以 f of x 可以写成为 summation m 等于负的无穷大到正无穷大 cm exponential i m x 就好了，这是复数的表示式。好，那你告诉我 cm 等于什么东西，请你回家算一算， cm 会等于这个。或者就看你当初的函数的周期性是什么东西，这样子 OK。 所以请大家呢把它记起来一下。所以很好玩，你看看当它变成 summation 展开来之后，里面的 exponential 上面是正的，本来是正的符号，只是因为你前面 sum 的时候有负有正，对不对？但积分的时候你就要变成负的来乘它就好了。这是 m， OK， 就解决了。本来这边是 a 呢，你要算 a 后面是 cosine 呢，这边呢后面就乘 cosine， 是 sin 的呢后面就乘 sin。 现在这边每一项都 exponential imx，在算这个系数的时候，后面每一项都乘上负的 IMX， 只要记住这个差别 OK 就 OK 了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没有问题的话，那我们要开始来算一题题目。现在题目非常简单啊，两三下就把它算完了 OK。 好，我们现在要讲一个强迫震荡。假设有个简谐震荡，我们说简谐震荡最简单就是假设等于零，那这个就是个单独的简谐震荡。假设它有阻力，那我们把阻力项加进来就多了中间的一次方微分。假设我们外面的给它一个力量，它就变成这样。那力量就在右边这边，它跟时间有关系。那我们知道这个东西我们都解太多了嘛，都已经很熟练了嘛，对不对？上学期我们有解的微分方程，各位理论力学也解了一票的，这种都很简单。也就是说假设 RT 呢是等于0，那就是没有外力。 RT 要是等于一个简谐震荡，那就是个简谐震荡啦，对不对？这个解法就很简单，就是传统的这个 ordinary differential equation 就可以把它解完了。但是现在问题是假设它不是呢，那你怎么办？那你怎么办？我们上学期呢有教一招啊，叫做什么 power series。也就是假设这个你不晓该怎么办的时候，或这个解不晓该怎么办的时候，你就假设解本身就是一个展开式，对不对？然后就把每个展开式的项前面的系数通通都求到了，那不就等于一个解了吗？听起来也是如此啊，没有错，对不对？但是那一招呢，我们算了 Legendre differential equation， 我们算了 Basel differential equation， 得到了唯一的一个结果就是吓了个半死 OK，然后什么都忘光光了、哦、除此之外好像没有什么太好的一个结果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这边呢当然要用那一招也可以，但是我们可以换另外一招啊。换另外一招是什么？只要这边是简谐震荡的我们就会解，因为我们可以猜它的体型嘛，它的那个解的形状，然后就把它解出来了。所以我们这边傅立叶讲的不就是吗？你把一个函数展开来就变成什么简谐震荡了，它只是无穷多项而已嘛，你把每一项都把它解完，不就解它解出来了吗？ Right？ 那你要解一两项，你发觉后面根本就不用解了，一样画葫芦啊，猜都把它猜出什么样解的形式，最后整个解就跑出来，很好的一件事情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开始来解。
其中呢 ，y of t 呢，它代表的是什么 ？the displacement， 位移量。从静止平衡点开始 ，c 呢 ，the damping， 阻尼项。k 呢就是什么？The force constant， 对不对？弹簧的弹力常数。R T 呢，就是什么东西 ？The external force。外力，而且是跟着时间有关系的外力。好，假设。简单一点 ，if RT 呢，它是一个什么呀 ？cosine 方，或者是 sin 的函数，管它，就是周期性的函数。And C 要大于零，大于零它才会是阻尼嘛。假设是这样子的话呢，那这个很好算啊，我们就用传统的 ODE 下去 ，OK。所以这个时候呢 ，the steady state solution。Is a harmonic oscillation with frequency equal to OK. 最后呢，你的振荡呢就会强迫同等于外力的振荡频率，就这样子而已。OK.因为你有个单片项 ，C 要大于零 ，C 要等于零，那就另外一回事，对不对？好，第二个 ，if RT 呢，它是什么？另外的 other periodic function， 那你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那就另外来试试看，看看怎么办。我们要讲的就是 case 2的这个。好，我们来假设看看，假设在我们上面这个 case 里面呢 ，example 的里面呢，我们给它一个简单的假设，质量等于一克，弹簧常数呢等于0.02克 per mass。假设 k 呢等于25克每秒平方。OK， 假设是这样子，而且假设呢 ，RT 啊，它是等于这样子的 ，T 加上二分之派 好，写成这样，好，这到底是什么鬼东西？它指的是一个函数，是这样。t 等于零的时候，等于零的时候，它等于二分之派。t 等于一直增加，一直增加 ，t 一直到负派，负派的时候呢 ，t 负派就会跨过负了二分之派，到负了二分之派它等于零，再跨过一个，它会变成下面的数字。它可以画出一条直线出来。同样的，往正的方向，正派。它是类似这样子的一个函数，它一直的重复，就相当于你一直震荡，但是我不管你的震荡，我外面加进去的这个力量啊，是随着时间在改变的，所以这边是零，这边是派，这边是负派，请问一下它怎么震荡？那我们说最简单的一个办法，我们就是回去我们以前的算法来算。
因为以前呢，我们只要有个函数啊，比如说 RT， 我就把它写成 cosine， 那我马上就可以解啦。因为呢，我只要先解等于零的这一项，就是它的 general solution， 对不对？解完之后，我再解一个 particular solution， 因为它是 cosine 嘛，我就假设它的解是 a cosine 加上 b sine 的形式，我只要把 a 跟 b 算出来，那 particular solution 就解到了，那最后两个加起来就变成它的 complete solution， 对不对？这样子就好了吧？那我这边我应该要怎么做呢？我觉得简单一点的办法就是，我们将 RT 啊展开来。我们假设，就相当于说我们的目的呢，是希望能够做一件事情，将这 equation 啊写成。写成一个怎么样？很多形式的，把它展开来。我看看，好，我们把它展开来，好吧？我希望 RT 呢。我重写一次 ，RT 写在这边。我希望把它展开来。我希望把它展开来。而事实上，你把它展开来呢，它会变成什么？你发觉它的等号右边其实相当于很多个不同频率的简谐振荡的力量，就是说它有一个随着时间变化是非常周期性，而且是 cosine 的形式的一个力量，只是很多力量的组合而成而已，只是这个样子。那这告诉我们，这变成什么？就变成说你这边会有很多个不同的，比如说第一项我可不可以先算？把解解出来，再算第二项，也把解解出来，算第三项也把解解出来，最后把每个解通通加起来就是它了，不就是这样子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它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这个 y 呢，我们可以写成 y1 t， 再加上 y2 t， 一直下去，啊，我们干脆跟它配合好，这个是一嘛，所以另外一个叫做三嘛。另外一个叫做5嘛，对不对？完全跟它配，是不是代表这么多个不同的 y， 我只要把每一个 y 解出来，然后通通加起来就好，是不是很简单？对不对？剩下你只是要把无穷多个 y 算出来而已啊，哦，听起来很恐怖，对不对？但是事实上不恐怖，因为呢，它有共同的形式，所以很快的呢，你就会发觉一件事情 ，yn 其中一个 y 哦。我把这个 n 呢写在这边，它的两次方微分，再加上 y 一次方微分，再加上 ky， 第 n 个哈。我现在把它数值带进来 ，m 等于一 ，c 等于 0.02 ，k 等于25。它会等于什么？n 平方派分之四，啊 ，n 我说过要用不同的颜色，对不对 ？cosine n t， 就你发觉第 n 项呢就是这样子写，第一项就是 n 换成一就好。那这个可不可以解？可不可以解？很好解吧？先让它等于零，先把 general solution 解出来。然后再去假设它的形式，再把 particular solution 解出来，最后两个相加就可以了。yn
是不是会给你两项？第一个 Y 的什么东西 homogeneous 的 solution， 再加上 YN 的什么 particular solution， 两个把它解出来就是了嘛，最后把它带回来这边，穷东把它加起来就是您的答案啊，是不是？那这个时候我们整个的解呢就可以把它算出来。 OK， 因为这边解都很简单，你们自己算。 OK， 回家总是要动一动手算一下。有没有问题？这边有问题的赶快提出来，概念上不懂的提出来，还是概念你听得懂，现在只是回去要实际 运作而已啊，实际运作你们不要怕哈，就把它算下去。那我们现在呢来问一个问题，这个展开法有个很大的问题，它展开到无穷多次项，你有可能展开到无穷多次项吗？不可能的。假设你是个电脑，你让它加，比如说倍数方程等于多少，你一定是给它好多项嘛，让它加起来就变成你的数值嘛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加几项？可以加到无穷多项吗？不可能的。所以你是加到有限项，比如说我就把它加加加加加加加，比如说我就这样子加到第 N 项就好了，但是假到你只是加到第 N 项，你绝对不可以写它等于嘛，因为它根本就不会等于，所以这个时候你只能够写说它非常的近似。那我们想问一件事情，有没有另外一种展开法？我这个近似啊，比较近似原来的这个啊，比你这个还好，比你这个方法更好，有没有？假设有，我干嘛用你啊？假设我有另外一个展开法，我只要加到第五项啊，结果就比你加到第 N 项来得好，那我干嘛用你啊？对不对？假设我只是要把东西加起来，那我喜欢用另外一种。我想问一件事情，难道这个傅立叶展开法的这种展开法就已经是最好的方法了吗？有没有其他种比你更好？假设我要三角函数展开法，难道我就一定要用这种形式展开吗？我可不可以用另外一种三角函数？对不对？那天有人就在说，哎，为什么要用 sin cos？ 啊，为什么不用 tangent 跟 cotangent？ 啊，它也是三角函数啊，为什么不用 hypersin、hypercos？Why? OK， 当然那是另外一个 issue 啦，对不对？但起码我们想问问看，有没有另外一个展开的方式可以比它更好，还是说它就是最棒？ Alright， 好，那我们现在呢花个十分钟时间呢快速的把它算完证明完，它就是最好的展开法。 OK， 我们现在来做一件事情，这个叫做第一个式子。假设有另外一个展开法是这样，假设有另外一个 OK， 它写的形式也很类似，加呢一样子加到第 N 项，没有加到无穷大，这个函数我给这边给它是个等号，等于什么 FX
我们想请问一下，也就是说这个形式是我们先把 f of x 呢对它做傅立叶展开来，最后我们只取到第 n 项而已，这个时候你可以得到一个 approximation 的 f of x， 记住它非常靠近 f of x， 但是不是 f of x， 对不对？非常靠近。但是呢，我可不可以把系数变一变之后呢，得到另外一个大 f of x？ 我们说这个大 f of x 呢，更靠近 f of x。了解我的意思吗？了不了解我的意思？应该了解吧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怎么知道？我看看，这样子好了啦，我把它这样子，你们比较了解。 f of x 在这边等于 a0 再加上 n 等于1到无穷大无穷大，弄明显一点，就是这个。好，这第零项，那这边有个 f plus x 等于这样， f plus x 呢可以非常趋近于上面那个。OK， 我这样子写。我们想问你一件事情：到底第一个式子比较像第零个式子呢，还是第二个式子比较像第零个式子？我们想问这件事情。第一个式子有个好处啊，你只要把它对傅立叶展开来，然后取一个很大的 n 就好了。对不对？你根本就不需要做什么，以前先前学的这一招通通拿来用就好了，不需要第二招了，你不需要担心有人会比他更好啊。但假设真的有人比他更好，大的 fx 会更比这个 f plus x 会更靠近 fx 的时候，那不是就等于说你有另外一个更好的选择吗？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想知道这件事情。OK， 到底哪一个 equation 会比较靠近它？好，我们为了要了解这件事情呢，我们来介绍一个函数，一个 definition。OK， 好，这个函数我们叫做 the total error， 什么 square error。它指的是这样，你将原来的函数 original f 函数减掉你要近似它的这个函数，减完之后是不是变成这两个人的差值，对不对？但是差值可能有正有负啊，对不对？我干脆管它，通通把你平方起来，那就不会差值互消啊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时候所有的差值都会变成正数，把它加起来。那怎么加？因为这是连续函数嘛，就通通把它积分起来，对不对？从这个周期啊下去积分，这个叫做 error， total error， 啊 square error。 OK， 好，我们就从这个开始，我们来看看，这个是个 error。 OK， 是个 error， 我们从这边开始啊。好，来，我们这个叫做第三个式子。第三个式子呢，是不是告诉我们 error 呢？我们可以把它展开来，平方就直接做下去嘛。那是不是相当于说我会有三项？第一个是小 f 的平方，对不对？第二个是大 f 的平方，第三个是两个相乘。
我是不是可以写成这样？这个小 f 呢，就是原来的 equation 嘛，所以它的平方一定可以求，所以这个根本就不要管它，丢在这边。大 F 是什么？是这种猜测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就是原来的，减掉、哦。我看看，等一下，不对，他是把这个猜测的，这种猜测的减掉下面这种猜测的，所以呢，我先把这个放在这边。OK， 先暂时讲，然后我们把这个呢，这个叫做第四个式子，好不好？把这个呢，叫做第一。中型括号，这个叫第一，这个叫第二，我要分别算。好了，我们看看第一是什么？大 F 平方 dx 是这个的平方 dx。这个平方呢，比如说他自己的乘上他自己的平方，那这当然这项要保留了，对不对？在他乘上他自己的平方也要保留，因为 cosine nx 乘上 cosine nx 的积分。根据我们啊、哦，已经擦掉了。根据我们的正交特性呢，不会等于零。sin 的 nx 乘上 sin x 也不会等于零。但是是这两个自己相乘啊，所以有另外一项是这一项乘上这一项，这一项乘上这一项的积分，根本就管它三角是 cosine 的积分是等于多少？零嘛，一个周期的积分等于零。假如这个乘上这个的积分呢，也是零，因为是 sin。另外一个，我有没有可能我的这一项乘上它？也有可能，但积分值呢也是零，或者我自己乘上不是等于我是 n， 我乘上 n 加1的这一项可不可以？可以，积分完之后呢还是零，所以最后面只有自己乘自己的那项留下来，所以这样一乘的时候呢，你会等于二派派放好，因为 a0 呢是二派，对不对？再加上 a1 的平方一直下去，加到 a n 的平方，因为有 n 项。那 b 呢也有 n 项啊 ，b 1的平方加上 b n 的平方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一项在这边。然后再来中括号第二项呢，它是负派到正派，然后 f plus 乘上 f 之后的积分。它会等于什么东西？也就是这一项乘上这一项的积分，你会有第一个它乘它，不然常数乘常数的积分那还是存在嘛，对不对？第二项呢，我有没有可能它乘它？有，假设 nx 乘上 nx 那还是存在，假设 nx 乘上非 n 的，那抱歉，那积分只通了等于零。再来一个 sin 乘 sin 的，假设 n 是一样的，这个积分值呢存在。假设积分 n 不一样，抱歉，积分值等于零。我也有可能交叉，交叉管你三角是一，通通等于零，对不对？所以最后只有自己乘自己的存在。好，所以呢，这边是不是又可以写成这样子 ？π 第一个 a 0大 a 0乘上小 a 0，第二个大 a 1乘上小 a 1，一直乘上大 a n 乘上小 a n， 再加上。B1 乘上小 B1 再加上 B 大 N 乘上小 BN， 对不对？会等于这样子嘛。好，我们把通通啊，把这个式子啊把它丢回去，丢回去之后呢，最后这个 error 会变成什么？第一个式子我们暂时保留，好不好？好， F plus 的平方的 dx， 再加上这两项相加，你发现这两项相加真的是非常非常像哎，好，那我们稍微把它整理一下，因为这个是有负二的嘛，所以这边要乘上负二嘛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是原本的，你看看这边怎么写，这个是派，我写在这边，然后有两倍的 a 零平方。再加上后面，后面是一个三面选嘛，我直接用 n 等于1到大 n， 它是 a n 的平方再加上 b n 的平方，第一项可以写成这样，对不对？好，再来第二项呢是这个，
这个呢，它是负二乘上这个，所以是负二派。第一项是 A 零乘上大 A 零乘上小 A 零，再加上 summation n 等于 n。a n 乘上小 a n， 再加上大 b n 减乘上小 b n， 它就可以写成这个样子 ，right？ 这个叫做第五个式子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做一件事情，这个的我们先前做的这个，只是把两个 approximation 的方式啊。把它相减，对不对？把它相减，这种 approximation 或这种 approximation， 上面这种 approximation 只是把傅立叶级数展开来之后取有限项而已，直接做就好。下面呢，我可能有不同的系数，我取第 n 项，比如说你取到100项，说不定我只要取到也是100项，但是我是不同的数值，我的趋近你呢，逼近于它呢，比你更好。那就代表你不够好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现在来做一件事情，我们定义一个叫做 E star 的。E star 是什么意思呢 ？E star 是说 when 我们让 a n 等于 a n， 大 a n 等于大 n， 大 b n 等于小 b n。OK， 这是什么意思？我让这个等于这个，这个等于这个 ，OK， 我让它这样子做。那么这样子的时候呢，它会等于什么？第一项大家都存在，对不对？然后最后呢，让这边去相减，减完之后你发觉啊，它还有一项。它可以写成这个样 ，OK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把第五个式子减掉第六个式子，各位看看，当它这样做的时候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这样一减的时候，它会等于这样。OK， 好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待会再讲。我们先看看它是什么，里面是什么。这边有两个常数相减，所以当然谁大谁小不晓得的状态下面呢，可能可以是正的，可以是负或者等于零，对不对？管它三七二十一，它都平方，所以这个数字一定是大于等于零的嘛，是不是？因为它是平方。后面也是一样，每一项都有平方，每一项都有平方，是不是这边都是大于等于零的？它不可能是负的数值，所以整个加完之后它怎么样？永远大于等于零，是不是？这句话代表什么意思？代表了一啊，永远大于等于一 star。什么叫一 star？ 我们再看看，一 star 就是当 a n 要等于 a 大 a 跟小 a 大 b 跟小 b 通通一样的时候。大 A 跟小 A， 大 A 跟小 A， 大 B 跟小 B， 通通都一样的时候，那其实讲的就是他们两个是一样的东西，一样的东西，也就是你所有的东西都用傅立叶级数来做，这个时候的一值一 star。另外一个是你可能猜测你可以挑出更好的东西的，结果他告诉你，你猜测你可以挑出更好的东西的那个。error 呢，要比傅立叶级数所做到的 error 呢，来得怎么样？来得大。那谁趋近你的比较好？谁逼近于 fx 比较好？这两个式子谁比较像它？谁？当然就是 f plus x 傅立叶级数的。OK， 所以这件事情告诉我 ，the best。Approximation is a finite summation.
of a furia series。 也就是说，当你要用 cycosine 来表达一个函数的时候，要取有限项的时候，不必要考虑了， Fourier series 就是最好的展开式。它所给你的数值一定是同样的项次下面，项数下面得到最靠近原本的，就是这样子的。 OK， 所以就告诉我们说，哇，傅立奇数真的是很好用，它这个很好用的工具，就看你要用在什么地方了。